哥，我还是不信这箱麦富迪才9块9。真的，麦富迪刚出的尝鲜大礼包，到手足足9件，但活动只有这2天。因为光这一包猫条单买都得9.9，现在再加一包鸡丝肉包和3只羊奶肉酱猫条，居然还是9块9。你看慢炖高汤搭配鲜嫩鸡丝，吃肉长肉的同时又能补足水分。羊奶肉酱是80%鲜鸡肉加20%陈汁羊乳，肉质扎实，没有小猫咪能拒绝的美味。功能猫条配料表比我脸都干净，还添加对毛发嘎嘎的 DHA EPA， 营养解馋的同时毛毛也越来越好，都是零胶零电零油，多吃也不会挑嘴。但活动只有这2天，赶紧薅9块9。真的，麦富迪刚出的尝鲜大礼包，到手足足9件，但活动只有这2天。因为光这一包猫条单买都得9.9，现在再加一包鸡丝肉包和3只羊奶肉酱猫条，居然还是9块9。你看慢炖高汤搭配鲜嫩鸡丝，吃肉长肉的同时又能补足水分。羊奶肉酱是80%鲜鸡肉加20%陈汁羊乳，肉质扎实，没有小猫咪能拒绝的美味。功能猫条配料表比我脸都干净，还添加对毛发嘎嘎的 DHA EPA， 营养解馋的同时毛毛也越来越好，都是零胶零电零油，多吃也不会挑嘴。但活动只有这2天，赶紧薅。